好，气象局在稍早晚间的8点半的时候，已经发布了马娃台风的海上台风警报了。海上台风警报的意思是什么呢？其实气象局表示说，它的意思是说，24个小时之后呢，这个台风会影响我们东侧100公里以内的海域，会对我们造成威胁。换言之，在周1的时候发布海警，影响我们是从周2开始的。而这个马娃台风呢，它的最新位置其实是在鹅銮鼻的东南东方，大概500多公里的海面上。换言之，它经过了一段往西走之后呢，现在是在一个北转的过程，而马娃台风它的暴风半径大概是300公里左右，所以按气象局的这个预测路径如果它没有偏西的话，它的暴风圈要扫到我们陆地的机会相对是比较低的。虽然有发海警但是气象局也说了，陆警的机会其实并不大。不过还是要跟大家提醒马娃台风它的近中心风速目前是每秒43公尺，换言之还是有大概14级风左右。它对我们的影响是不容小觑的，特别是它会一路沿着东侧北上，特别是迎风面要慎防致灾性的雨。这个雨什么时候开始呢？刚刚提到周2它的外围环流就会开始影响我们了。周2开始，包括了东半部地区，还有桃园以北其实就会开始感受到降雨。特别是周3、周4它距离我们又更近了，所以包括了北部跟东北部地区雨势都会更加的明显。而在东侧有雨呢，其实在中南部背风面的部分要注意的就是高温了。而这个台风一路会影响到礼拜5，周5下半天之后呢，降雨才会慢慢的趋缓。从周2到周5换言之，马娃台风它的外围环流对我们影响的时间其实还蛮长的。提醒民众，未来的1周呢，本周都是要特别注意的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